不到13小时的休息，中国羽毛球队再次在苏州奥体中心体育馆站上苏杯决赛的场地。今天他们的目标只有一个，那就是向着苏杯三连冠，亦是携手创造中国队第13次捧起苏迪曼杯新的历史。首场混双，经过一天休整的郑思维、黄雅琼对阵韩国队的徐晨宰、蔡佑丁，以18-21、22-20、21-8再次演绎了逆转剧本，挽救赛点，追平局数，最终决胜局中彻底击溃对手。赛后雅思表示，昨晚的半决赛在男双拿下胜利后，他们就先回酒店抓紧休息了。不过坐在场边以啦啦队的身份经历了这么一场比赛，黄雅琼坦言心情久久不能平复。直到国羽拿下半决赛，樊晨接受完漫长的采访，队伍在热身场完成总结，回到酒店后，当室友张淑贤推开房门，自己都还没能睡着，相反郑思维却睡得不错。对于决赛中重新演绎惊险逆转，郑思维表示，作为每场的头炮出场，经历了之前对战印尼14-19的险境，今天一定可以的。从落后到追上去再到反超，我们坚定的信念以及散发的气场让对手发怵了。从他们最后接连失误就能看出他们心态的变化。夺下胜利后，他们二人也兑现了此前承诺彼此的胜利收腹跳。第二场男单，石宇奇21-13赢下首局，第二局被对手李佑奎打了个1-7。石宇奇说，因为第一局状态投入得太快，次局整个人明显感觉有些脱离。他说，通过间歇和调整，慢慢让自己的呼吸理顺了，缺氧的大脑也开始正常运转了。随后他一路紧追，以21-17为中国队拿下第二分。第三次参加苏杯的石宇奇再次以全胜战绩为中国羽毛球队贡献了自己的力量。他表示，参加团体赛肯定会比单项赛更加拼，能够打出今天这样的表现，这就是中国羽毛球队的底蕴吧。因为我们非常团结，在关键分上能够拥有大心脏，这是我们的优势。在中国队大比分2-0领先后，昨晚经历了输球的陈宇飞带着必须两局赢下的信念上场。正如他赛后所言，因为此前有连续两次输给安喜莹的经历，所以在本场决赛的关键时刻自己打得更加坚决。最后他以21-16、22-20战胜安喜莹，为中国队锁定胜局。陈宇飞说，今天打到最后就是在拼心态，因为安喜莹肯定比我紧张，我们已经大比分2-0领先，我也更敢打一些。同样是经历了连续三次捧起苏杯，陈宇飞形容这一届的过程更加跌宕起伏。昨晚自己输球后听到了一些声音，但在决赛中必须调整好自己，我的决心和信心支持着我今天必须赢下胜利，向着目标前进。今天雅思的再度逆转，石宇奇的从缺氧到恢复，陈宇飞的从输到赢，以及一直在后场积极准备的梁伟坑王场，时刻保持精力专注的陈清晨和贾一凡，团队中的每一个人都在为这场比赛倾尽所能。走下苏杯的领奖台，他们即将启程奥运积分赛的下一程，祝福中国羽毛球队在奔向巴黎的道路上齐心协力，稳扎稳打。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